不过周朝老师，好好说，我相信等洛河神书出版之后，你一定可以重新站到那些质疑你的人面前，大声地对他们说：“看，我做到了。”如果你觉得你一个人气场不够，可以随时叫上我呀。 这么看我干什么？我是觉得你今天挺好看的，就是脸有点的。来来来来来，心情不好吃个甜甜的冰淇淋。我不吃。你尝尝这个冰淇淋，真的超级好吃的。不吃。 太甜了，是挺甜的。我们早点回家吧，二狗还等着我回去给他喂饭呢。我警告你啊，以后别搞这些无聊的活动。